大爷，要车吗？不用。啊。侯总管，怎么不喝酒了？大小姐，你都已经喝醉了，咱们该回家了。家？我还有家吗？我好爱那个家。我知道。可是他们都不爱我。冷，我好冷。你不要走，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我已经等了你整整3年，为什么你回来了却不告诉我？你回来了却骗我不在家，是不是像爹说的，你开始嫌弃我不是周家亲生的大小姐了？你在外面有了别的女人？不可以，你不能这样对我。我从小就喜欢你，你是你，等了你3年，不可以，永成哥，不可以。永成。一直这样彼此相依，走出自己的路，再也不要为任何人停下。哎呀，怎么会醉成这样呢？大小姐从来都不喝酒，也不敢这么放纵自己呀。哎呦，偶然一醉，或许可以发泄一下情绪吧。这人世间的感情啊，就是这样最磨人了。唉，大小姐处处忍让，注定是要吃亏的。黄大妈。啊。大小姐今天晚上喝醉酒的事情，别让老板知道。放心吧，大小姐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我怎么舍得让她被老爷骂呢？我到厨房去给大小姐倒点热水洗洗脸。哎，我来吧。不用，厨房我比你熟，你就在这里帮我照看一下大小姐，我去就来啊。大小姐，如果你心里难受，哭过今晚就算了。明天醒来后又是新的一天，千万别再为难自己了，知道吗？就算全天下的人都遗弃了你，记住，世界上还有一个关心你、爱护你，永远不会离开你的人。老板，能修好吗？哎呀，你这个音乐盒损毁的太厉害了，你看这发条也断了，金属齿轮、金属片也都毁了。我就是把外观给你修好了，这音乐也跟以前不一样了。老板，
麻烦您再想想办法。哎呀，要是修的话也行，就是太麻烦了。这个算起来要比买一个新的还贵呢。钱不是问题。哦，那好，我给你算一算啊。好。哎，大概30块大洋吧。30块大洋？你看，我刚才跟你说过了，这修啊比买的还贵呢。要不算了吧，别修了。不，30就30。老板，我身上就只带了这些，你看。哎呀，这不够啊！这老板，你就帮忙好吗？老板，您看看这个。哎呀，这个戒指也不是什么上好的玉石。再说了，从光泽上看也是暗淡无光，最多也就值个15块大洋吧。老板，这个音乐盒对我很重要，麻烦你一定要把它修好，麻烦你了。哎，要不你去试试打黑拳怎么样？就是挨一拳打，如果还能站起来的话，就给你5块大洋。你要是忍一忍，连接3拳，你不就挣了15块大洋了吗？来这两下子过起来呀！小子，算你厉害，我不打了。哇，吃饭了！哦，爹早。你怎么了？我听大姐的话，向黄大妈学习周家的规矩和小姐礼呀。哎，爹，你不喜欢啊？你要是不喜欢的话呢，我就换别的吧。我昨天晚上练了整整1个晚上呢。哎，我给你看啊。爹，像不像？有没有大小姐的风范？哎，如果你要是不喜欢，我还有别的动作可以做的。爹，你看啊。哎，好了，规矩怎么会是这样的呢？再说大家闺秀也不是1、2天能学会的。你这么吵，爹让你嚷嚷的头都疼死了。哼，好了，吃饭吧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好奇怪，姐不是说咱们周家有个规矩，吃饭一定要准时吗？
可是姐去哪儿了呢？姐呢？姐，她去哪儿了呢？哦，爹，对不起，我昨天晚上有些头疼，所以来迟了。坐吧。是。姐，你抹的什么东西那么香啊？信和堂的新产品，刚刚推出的凝脂花露水，我拿来擦擦看，效果好不好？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成分是什么呀？玫瑰香叶、橙花油跟柠檬油。是吗？那我怎么闻到一股浓烈的酒味呢？啊，是啊，我昨天晚上喝了一点酒酿入睡的。哇，姐，你那还有酒酿啊？哎，那你拿来给我尝尝啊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早上我起来闻的时候馊了，我就拿去喂狗了。早知道你要吃的话，就拿来给你吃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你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没人教过你们食不言寝不语吗？哦，对了，爹，一会儿有批药材要从山西运过来，我看我还是过去打点一下。我先走了。哎，爹，你不觉得大姐今天有点奇怪吗？你别理她，吃饭吧。好吧。大小姐早。大小姐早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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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。小豆子，欧总管还没回来吗？还没见到他。怎么大清早就不见了人影？好吧，你干活吧。哎，大小姐早。早。大小姐早。早。大小姐，好像不太舒服吧？是在找解酒的药吧？你的体质要用葛花汤解酒更适合，再加上点白茅根，会更有效。谢谢您，林大夫。不客气。酒醒了，没大碍吧？欧总管，你的脸怎么了？早上起得匆忙，撞到柱子了。哦，以后小心一点，爹不喜欢别人迟到，更不喜欢别人擅离职守。是。欧总管，欧总管，欧总管，不出你所料，戴家那边果然有行动了。马车刚刚到戴家门外，我听车夫说他们要接戴家的九少爷出门，我想应该就是。欧总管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让小德去监视戴家？我想永成少爷一定会出门的，这是见他的最好时机，机不可失。走吧，快点，拐着去。停，快，押他上车！放开我！是我不去。少爷，少爷，您上车！别逼我！快点！永成哥，我说了不去就不去，进去！快追上前面那辆马车！大小姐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人力车怎么可能追上马车呢？马车走了，怎么办呀？兄弟，把车给我。哦，来，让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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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让开！停！怎么办呀？欧总管，戴家的马车从那边走了，我们怎么办啊？哎呦，你怎么拉的车？没长眼呀？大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啊，
那就好。欧总管，你的手哦，没事的。都流血了，我帮你包扎一下吧。不用了，大小姐，我一定会让你见到永成少爷的。谢谢你，欧总管。坐了。哎，郑小姐，戴伯父，我要见永成。玉琴，他不在。不可能，我看见他在马车上。你看花眼了，我这车上装的都是送省城的货。玉琴啊，不是伯父说你，哪有像你这样一个大姑娘家满城乱跑找男人的？不知道羞啊！别说你还没嫁到戴家，就算你是戴家的媳妇儿，那也不能这样。走。戴伯父，这周小姐，戴伯父，您不能过去，周小姐。这周小姐，您不能过去。我这永成。大小姐，怎么办啊？欧总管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大小姐，请别着急。我想，咱们跟着戴老板的车，就一定能找到永成少爷。沈一啊，把他拖进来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哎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我不相信鬼，我也不相信神。难道你认为儿子是中邪撞鬼了吗？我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，你到底想我怎么样？永成啊，你是我儿子，我不能整天看着你在家里怨天尤人呐。咱只要有一线希望，爹都会帮你呀。没用的，我已经是个废人了。施主的伤是因为海难为保护货品而被倒下的木板给压伤的，3年的努力付诸东流，一无所有啊！永成，永成，你听到了吗？姚大妈不会骗我们的，这个神医啊，他是无所不知啊。哎，听说啊，他还能起死回生呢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嘘。这个人体呀，就像一个炉鼎，以神为火，以药为精，通过精神意识的控制，推动体内的血气循环，使精气神凝聚成怪胎，以达到……大家都被骗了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这个女的装神弄鬼做出来欺骗大家的。什么？姚大妈，怎么是你？啊，你们这都是骗局呀！我从来都不相信什么神呐、鬼的。永成，永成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你来的正好，你都看见了，我的腿断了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医好。你看完了吧？你满意了？我不在乎，只要有你在我身边，我什么都不在乎。你不在乎，可我在乎。我的腿残了，
我的心也残了，你明白吗？滚！我不想见到你，不想见到你这个笨女人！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待大小姐？你知道为了你，你有什么资格打她？你有什么资格打她？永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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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从小我的心就爱上了你，跟随着你。我就是这么一个笨女人，这么一个贱女人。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我都不会离开你。你是厨师，我切菜；你是乞丐，我给你端碗。你要浪迹天涯，我这一辈子都跟随着你。不管是天涯海角，这一辈子我赖定你了。雨晴，难道这辈子你都要做我的拐杖吗？永成，你不要放弃好不好？我会想办法医好你的腿。中医不行，我们就用西医。没用了。再说，你爹也不会同意的。为了你，我什么都愿意做，哪怕是爹生气，我也不在乎。你真是个大傻瓜，大傻瓜。六六呀，好用功啊，字写得越来越漂亮了，有进步啊。哎呀，大姐，今天吃蜜糖了吧？嘴巴那么甜。没有，就是进步了。俗话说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。上次你带来的那个西医人真的可靠吗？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上次你跟爹排挤人家，今天又来打听人家，你生病了？不是我，是我的一个朋友。那你的朋友更应该找爹去看病啊。没有，我们用的几个大夫都不行，他想试试洋医术，不知道你的那个威廉医生合适不合适？他是腿伤，骨头断了。当然可以了，上次万灵丹被马车撞了，他就帮他看骨头来着。还有啊，我在他那看见他帮几个人看骨科，医术高明的不得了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你那么高兴干嘛？没事儿，你能告诉我威廉医生的诊所在哪儿吗？唉，威廉哥的医术高明啊，他本来呢是想在市里开一家诊疗所的，可是某个人呢强硬又盲目，非要说人家是庸医，害得人家毫无用武之处。哎呀，别提了别提了。唉，那现在他派上用场了，你能不能把威廉医生介绍给我的朋友？你朋友是谁啊？这个你就别问了。啊，好吧好吧，那我呢也不管你朋友是谁，我就帮你这个忙。那我先谢谢你。不过呢，我还有一个要求。要求？嘿嘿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以前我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对她好一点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我以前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怎么了？对她好一点。真好玩，你找死呢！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以前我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对她好一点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以前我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对她好一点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我以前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对她好一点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我以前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，哎，爹，我们去喝茶好不好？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对她好一点。走。六六是我的好妹妹，我以前对不起她，从今天开始。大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只要永成能好起来，
我受这点委屈又能怎么样呢？可是，为了永成，我什么都愿意。哎，大姐，你的这个朋友就是你用来试探我记忆的那个永成哥吧？玉琴，他就是安乔。啊，是的。瘦不拉几的，看着跟以前不太像。哎，对了，以前的事儿你还记得吗？不记得了。他现在叫六六，对以前的事情不大记得了。其他的事可以不记得，但有一件事情你一定会记得。那年的元宵节，我带你去看花灯，给你买了很多花灯。你对不起，我真的不记得了。真的吗？哦，说不定也记得。那次好像是你和我姐把我弄丢的哈。哎呀，我就开个玩笑，你看把我姐给吓的。你呀，就好好养病吧，别管我的事儿了。哎呀，以后呢，有的是时间，慢慢的帮我找回过去的记忆。张护士，清理伤口，然后包扎起来。知道了。医生，他的伤怎么样了？病人右小腿骨折，之前接骨没有接好，而且接口有点歪，所以现在发炎挺严重的。因此，病人经常会有发烧的现象。之前接骨的是一个用土法的大夫，他就只用了2块板子就给接起来了。唉，庸医累世。那他的腿还能治吗？要是再晚来2天的话，恐怕这个腿就要被截掉了。啊，威廉哥，你开玩笑的吧？像永成哥这么一表人才的，千万不能残废啊！哎，我求求你，一定要帮我这个忙啊！放心吧，既然你们找到我了，我会尽全力保住他的腿。真的吗？那你的意思是说，他的腿还能治，不用截肢？对，等消炎了以后就可以手术了，重新接骨。谢谢你，威廉医生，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。哎，大姐，我可提醒过你啊，爹是最讨厌西医的。如果要是你的永成哥被威廉哥这个西医治好了，那他肯定是进不了周家大门的。威廉医生，给他动手术吧。好。欧总管，有什么事吗？我想问一下，永成少爷的伤怎么样了？他的腿受了重伤，必须要做手术。希望他的腿能够尽快好起来。谢谢你。大小姐客气了。应该的，我早就应该跟你说谢谢了。上次你为了帮我，不知道做了多少事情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修好了。你把这个修好了，这可是洋玩意儿，修理不便宜的。花了多少钱？我给你。没事，正好有个朋友会弄，我就让他给帮个忙。哎，那行了，没什么事，我就出去忙了。
卓医生，永成他怎么样了？现在他腿上大动脉严重受损，失血过多。那抽我的血吧。我的血也行，输我的。哎，现在又不是募捐赈灾，急什么呀？等威廉哥先说完嘛。对，你们先别急，不是每个人的血都适合戴先生的。现在他情况已经稳定了，最主要的是要补血。补血？我想起来了，在爹的书房里有个盒子，里面留着以前清宫留下的补血丸，但是爹把它保管得很好，还用锁给锁上了。那还等什么呀？你的意思是？哎呀，怎么还打不开呀？你别急呀，马上。哎呀！哎，糟了糟了，爹来了，快起来！天晴，哥，你没事吧？天晴，你们在干什么？爹，哥的头不小心撞破了，他急需要补血丸。医生，怎么样了？手术已经做完了，我拿石膏固定了小腿，这个月最好不要动。那我能进去看看他吗？好，进去吧。永成，永成，玉琴，永成，我是玉琴，我一直在这陪着你。手术已经做完了，你放心吧，你的腿一定会好起来的。玉琴，等我好了以后，我就去周家提亲。你别说话了，好好休息。我会一直陪着你的啊。走吧。你把这个修好了？正好有个朋友会弄，我就让他给帮我。我这是怎么了？我怎么会这样呢？我明明应该关心永成，关心他的腿伤，我怎么会想起他呢？
也许是这阵子欧总管为我做的太多了，他还帮我把音乐盒修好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的心里只有永成，怎么可能容得下别人呢？哎，在想什么呢？还在研究刚才那出《茶花女》啊？茶花女，实力派明星演员，他们戏演的太烂了，只要换成我们秋风剧社，比他们强10000倍。哼，我还真不信，要不你站这试试？是就是，谁怕谁啊！来，听好了，不是，救命啊！有人偷东西了！救命啊！臭小偷！你敢在老娘身上动thủ！你看老娘是谁呀？我打死你！我看我打死你！你还欠你一个大人！哎呀！天气哥，其实我平时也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天气哥，你知道吗？多亏你刚才帮我解围，我真的吓死了都。不是我救了你，是威廉救了你。要谢你就谢威廉。万小姐，你的这出戏比我们刚才看的《茶花女》好看多了。对，又见面了。对呀，又见面了。我怎么在哪都能看见你？林丹，你看看你这头发乱成这样，没事吧？我怎么会没事呢？你都不知道我刚才有多害怕。要不是你及时帮我解围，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你看我精心的打扮都被破坏了。看什么呢？万小姐，你的这身精心打扮应该下个月穿才对嘛？为什么？下个月才是圣诞节嘛！你看你穿的像圣诞树一样，小偷不找你要礼物才怪呢。你说什么啊？威廉先生风趣幽默，跟你开玩笑，你别介意，别介意。对呀，你真风趣幽默，真没有礼貌。没有礼貌的应该是你吧？我好像前后一共救过你2次，你连一句谢谢都没有说过哦。大家不撞不相识，要不我请下午茶，我请客。安全吗？安全，有我在，肯定安全。走吧。安全。走了。怎么了？没事。大家好。来了。他怎么来了？我约他的呀，我请他喝下午茶。来，周小姐，不，六六小姐，请坐。谢谢周医生。你呀，也别叫我卓医生了，以后啊就叫我威廉好了。威廉呐，这个名字好，既威风又不可怜，简称威廉。这个解释好，你的名字也不错，六六，六六大顺，六六无穷嘛。哇，我都没有说我名字的由来，你都知道啊？看来你真是我六六的知己啊。那个，咱们看看，喝点什么吧。好，威廉哥，你说我们喝点什么好呢？咖啡，这儿咖啡不错。好，那我就点咖啡吧。好。哎，你在英国待了多久啊？大概10几年吧。10几年呢？那你不就是英国通了吗？哎，你快点告诉我英国有什么好玩的事情。我哥啊，他可崇洋了。我有吗？是你自己想听吧？哎呀，其实说真的，我觉得那里也没什么好吧。整天不是大雾弥漫，就是细雨纷飞，要么呢就是忽暗忽晴。在英国呢，还有的人自以为是绅士，爱乱搭讪。是吗？我们这双泉镇呐，也是人杰地灵，但不是每个人呢都是聪明伶俐、品德高尚的。有些人呐，也是爱当奸细，而且呢又尖酸刻薄的。我就是双泉镇的人，你的意思是说我是奸细喽？我又没有声名道姓，你干嘛那么激动啊？你是不是上次被马车撞到脑袋了？现在还神志不清？还有那什么被害、被骂、幻想症啊？威廉哥，
你要不要再给他仔细检查一下呀？哎呀，天启哥，你看有的人又在找茬骂我。哎，行了，都别吵了。今天难得大家都在这儿，天气还不错，一会儿咱们去郊游吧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们去写生。写生啊，这也太闷了吧！我们应该去划船才对，这样可以活动活动筋骨嘛。划船啊？划船不行的，我这身衣服怕溅水的，万一弄湿了怎么办？还是去我家写生吧，我挂你们。哎，那还是等你穿的方便一点的时候再去吧。我们3个人就先去了啊。我要写生，去哪儿？去你家？怎么，你不敢吗？谁说我不敢啊？去就去，哼！还要多久啊？快了，快了，再忍耐一下吧。哎呀，你每次都这么说，到底还要多久啊？哎呦，我这腰酸背痛，腿抽筋的。哎呦，不画了，不画了，我饿了，我要去吃饭。哎，真的快了，再给我1分钟。好啊，那我再给你30秒。30、29、28、27。哎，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别动啊，画不好不怪我。哎呦，威廉哥，我这个肩膀酸痛的，帮我捏一捏。好。哎，男女授受不亲。哎呀，都什么时代了呀，还忌讳这个？二哥，你表情能不能不要那么难看？笑一笑。我在笑啊。大功告成。哎呦，赶紧！哦，这是什么呀？把我的眼睛画的一个大一个小的，鼻子像个猪鼻子，这脸怎么长得跟个马脸一样？嘴唇像2条香肠。你是在故意丑化我吧？你们评评理，我有这么丑吗？我这是新的画风，一看集现实派、抽象主义以及野兽派为一体，我这是个崭新的尝试。简单来说就是狗屁不通。我就算了，你怎么能把威廉哥画成一头猪啊？是牛。威廉哥，我这真的是野兽派主义。哎，我跟你这种不懂画的人没办法交流，你知道吗？那你怎么不把二哥画成头猪啊？因为我们天齐哥的气质比较符合现实主义。你分明就是喜欢我二哥，早知如此，你只画他不就好了？干嘛还要拉上我们2个当陪衬小丑呢？白白浪费我们几个小时。我就是喜欢天齐哥，你不觉得我们很郎才女貌，很般配吗？就像你和威廉哥一样般配啊。我听人家说了，这一男一女在一块儿吧，得一个丑一个美才般配。这要是2个都美，或者是2个都丑，那就很不和谐了。可是你们是兄妹，怎么可能凑成一对呢？哎，我二哥只是说他想找相配的，又没有说找我。再说了，他就算找谁也不会找你的啊！哎呀，算了，这画都画了，挺好一作品，吃东西去吧啊！对，吃东西。好吧，走。哎呦，天哪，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我去带你整理打扮一下，走吧。哦。哎，我就真长成这样，挺有特点的。话说回来啊，你妹妹挺可爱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不还单身呢吗？我警告你啊，不许打他主意。不是你说我不打他主意，我打你主意，你干嘛？好了。啊！
什么呀，这么难看？哎，你懂不懂啊？这是西洋最流行的彩妆，我看这是鬼妆吧。反正我告诉你呢，妆我已经替你化完了，还有你的哥哥在外面等着你，要不要出去？随便你。哎，你等等我，走慢点儿。哎，很容易的，你看啊，是这，真的。天启哥，威廉哥，绿了来了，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喂，你太过分了吧！天启哥，这个院子不大，跑不远的，我们先去吃饭吧。威廉哥，我们吃饭哦。哎，万伯伯，你好。六六，你们排戏怎么排到我屋里来了？没有啊，没有。我的房间不希望外人进来，你还是出去玩吧。哦。快，今天玩的可真开心，下次啊再找威廉一起玩。人家可是大医生，哪有时间成天陪我们玩啊？哎，你觉得威廉这个人怎么样？挺好的呀。什么挺好的？不是跟平常人一样吗？我觉得你这个人挺奇怪的，如果他不好，你干嘛跟他做朋友啊？哎，我知道了，你在吃他的醋，因为他比你优秀。有吗？当然了，威廉哥孔武有力，见义勇为，又会高明的医术，简直就是男人中的典范。你跟他做朋友，应该多学习才是。哎，人家是天才，我学不会。哎呀，其实呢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色，不必跟人比较的。我当初在15乐坊的时候，每个姑娘啊都有自己的特色。有的人呢脸蛋好，有的人呢身材好，有的会唱歌，有的呢温柔又体贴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客人。就算你不是大美人，只要你肯努力啊，一样可以成为红牌的。谢谢你啊，把我跟15乐坊的花姑娘比，你真是看得起我。哎，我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每个人都有欣赏自己的人。那个万灵丹不就是你的头号剧迷吗？有那么漂亮的女朋友，多让人羡慕啊！我跟你说，万灵丹不是我的女朋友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跟兄妹一样。我看你还挺让着她的，你真的把她当妹妹吗？我跟她真的没有那种关系。周万两家是世交，我不想让万叔叔觉得我对他的女儿不好。真的，我把她当妹妹。你左一个真妹妹，右一个假妹妹，哼，你还挺多妹妹的啊。只有你跟别人不一样。再怎么不一样，不还是你妹妹吗？对，就是妹妹。那个万灵丹，你可以把她当妹妹，也可以不把她当妹妹。不过我觉得你还是不要把她当妹妹的好。为什么？你想让我把她当成？哎，我只是说你不要把她当妹妹，又没有说让你把她当女朋友。有一个大姐已经够烦的了，再来一个难相处的二姐，我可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那个万灵丹，你爱把她当黄大妈也好，小平儿也好，我可不管了。
快走！去哪儿啊？这是来，干嘛？把那扇窗户关上。哪个？那扇窗户。那扇？嗯。干嘛呀？哇！你把整个厨房都搬到你床底下了？嘘，小声点儿，想吃好东西就别大呼小叫的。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哇！这么美味的腊肠饭，有神仙的日子我也不过了。来，给。哎，你小心烫啊。没事。好吃好吃。你要是怕烫的话，我就把这些全都吃掉。哇，好烫，真好吃。来，为我这个妹妹孝敬二哥这顿干杯。为6677这顿无敌腊肠饭干杯。别人不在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偷鸡摸狗、狼狈为奸的6677组合。好，我喜欢这个词。干杯。为什么你会是我妹妹呢？如果不是，那该多好。啊，怎么不喝呀？来。哦，喝。我昨天才买了10根腊肠，怎么就少了2根呢？还有砂锅炭炉也不见了，炭也少了。你看这哪儿去了？是你把它偷出去卖了吧？快拿出来！你说什么？我没有。哼，你没有。半夜起来偷肉包子，躲在被窝里吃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我那是半夜太饿了嘛，我睡不着觉，而且我只吃了1个肉包子，我没拿腊肠。哼，那不是你是谁啊？还是老鼠把它叼走了？我哪有？这个老鼠真可以呀，它还知道叼砂锅和炭炉去做腊肠饭。你这丫头，你往哪打呀你？我又不是想打你，我是打老鼠。谁让你这个时候过来的？蠢丫头！你等我打完老鼠，我再找你算账。你这老鼠呢？老鼠呢？哪儿呢？老鼠！你不偷我的茶，给我拿去！二少爷，二少爷，三小姐。哎，黄大妈，哎，你看，腊肠、砂锅、炭炉，原来是被三小姐偷走了。雨欣，你怎么说？家有家规，周家上下每个人的每日开销都是有数的。可是六六说也不说，就随意拿了黄大妈买给厨房的东西，这样长此以往，周家的下人都不会好好做事的。大小姐说的是啊，三小姐，你要是吃不饱肚子饿呢，你就直接跟我们说好了，也没必要连锅你都给藏起来呀。这个家要是3天2头的丢东西，我黄大妈可担当不起啊。其实东西都是我拿的，是我让六六。天琪，你不会这样做。条儿，你怎么说？你别哭啊，爹又不是在骂你。我知道，爹你说的都对，我应该有千金小姐的风范。可是我每天都很努力的跟姐姐学，有些坏习惯就是改不了。什么坏习惯啊？我以前流浪的时候啊，都是饿一顿饱一顿的，有的吃就不错了，所以我就把食物藏到树洞里面，等着下一顿吃。那坏了怎么吃啊？坏了就坏了吃啊。虽然现在在家里有的吃了，但是身边没有吃的吧，特别不习惯，所以就在房间里放了点吃的。
难怪你吃东西那么快，都不怕烫嘴，原来是以前饿坏了。对啊，以前啊还有好多乞丐跟我一起抢呢，我得一下子吞进肚子里，所以烫了就烫着吃呗。太惨了。真的，三小姐真是太可怜了。都是我的错，当年不小心把你给弄丢了，才害得你受了这么多苦，有这么多坏习惯。爹，都是我的错，您千万不要怪他。我当然不会怪他。黄大妈，哎，以后每日三餐，三小姐喜欢吃什么，你立刻给她做什么。她喜欢藏什么东西，你就帮她藏起来，不许过问。是。六六，家里有什么你喜欢的，尽管拿。哇，太好了，爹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当然，你是我的女儿嘛，爹的一切将来都是你的。嗯。一大早又去哪儿啊？爹，我想找天齐哥去骑车。骑车？穿成这样去骑车？对了，那个六六也会去。你有必要管那个六六去不去吗？就算他去，本小姐也当他不存在。丁丹，如果你要跟天齐发展，爹不反对。怎么说，天齐都是周家的唯一男丁，将来也会是信和堂的继承人。你如果想让周大伯满意，就要先跟三小姐打好关系。我听说，现在在周家最得宠的就是三小姐，连玉琴、天齐都比不过她，别得罪她。爹，就算咱们以前一切都靠周大伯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。现在您的事业已经蒸蒸日上，甚至都已经超过周大伯了，咱们又何必那么顾及周大伯的感受呢？而且啊，你现在让我去巴结那个六六，我不干。你这孩子真不懂事，这些话可别传到周家，不然你跟爹都很难做人了。可是爹，你明明处处算计着周大伯，你又何必装的那么怕他呢？再说了，天齐哥因为演戏而没有回家的事，你都偷偷跑去告诉周大伯，就为了讨好他。哎，爹，你这么做，该不会是故意挑起他们父子之间不和吧？可是呢，你现在又让我接近天齐哥，爹，你这么变化多端，戴着面具做人，难道不累吗？你说什么？都是你娘没把你教好，把你宠坏了。你该顶撞我，你马上回去面壁思过，不许再出来。我不许你提我娘，你不疼我，不爱我，还要骂我死去的娘。我娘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要什么爹都给你，你吵着要去国外留学，爹都让你去。你敢说爹不疼你，不爱你吗？你爱我吗？你爱的是你的钱和你的事业吧？爹，这么多年来，你真心的关心过我和我娘吗？你只会给我们钱。你拉着我的手，你的手是冰冷的，你看着我的笑容是僵硬的。我听我娘说，她在生我的时候，你整个人宁愿跑到镇上的废墟里发呆一整天，都不来看我和我娘一眼。我娘这辈子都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她。直到我娘去世的那一天，你整个人不知所踪，连个人影都见不到。当你看我娘最后一眼的时候，竟然一滴眼泪都没有流。你的心为什么这么冷？爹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对我娘的心这么冷？难怪我娘临死前会告诉我，
你根本就不爱他。你。对了，你应该再给我一巴掌，这才是你，这才是我爹。会打人，会骂人，会发怒，你又何必在周伯伯面前装成是一个唯唯诺诺的小师弟，一个为了怀念亡妻而不续弦的好父亲，大情圣？滚！给我滚出去！你夺走了我最好的、最美的，为什么在我的手上，永远都不是完整的？哼！贱人！对不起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比我还要爱，还要爱，还要爱你。二娘，夫人，您起床了吗？二娘，夫人，您起床了吗？你们猜我是谁？您是周夫人？猜对了。这个面具好精致啊！这是我2年前从北平带回来给二娘的。哦，你胡说，这是天琪2年前送给我的。永成，你只会送给我茶叶和丝绸。是我糊涂了，这是天琪送给您的。天琪还告诉我，有一出文明戏里面的男主角天天戴着这个面具，因为他破了相不敢见人，他躲在地下室跟女主角对唱。天琪的话，你还记得挺清楚。天琪这孩子虽然跟我不亲，可是他生性善良，只不过他跟他爹八字不合，他爹恨铁不成钢，他也得不到他爹的理解，所以2个人在一起总是吵架收场。这叫无仇不成父子嘛。
这位小姐，你是？你忘了，我是六六。六六是谁？夫人，您没事吧？你是乔儿，你认得我？新请来的家教。乔儿起床了没有？他总是要我陪他去看花灯，可是我的身体总是不好。我累了，我要休息。你们回去吧。走吧。二娘的病情越来越反复，恐怕情况也是越来越严重。每个人都得顺着他说的扮演别人，真是挺累人的。是啊，扮演别人真的挺累的。希望你能好起来，这不转眼。哎，你们看，那不是六六吗？哎，六六啊！哎呦，春花、夏荷、秋香、冬雪几位姐姐，别来无恙啊！对了，15月房的生意还过得去吗？自从你走了以后啊，好运全被你带走了，这生意呀，远远不如以前了。所以啊，我们都来求神保佑，求支好签。哦，那你们有没有求到什么好签啊？我呀，倒是求得了一个好签，而且呀，我还想了个绝招，可以让我的那些客人全部都回来找我。啊，是吗？什么办法？告诉我们。你们想啊，从以前到现在，我们有那么多客人，有几个客人是我们能记住的，又有几个客人是能记住我们的呢？唯独啊，有一个方法，那就是我有一种独特的味道，不管是在我的身上还是在我的床脚，只要有人闻了呀，都是很难忘记的。这样客人就不会把我忘记了。一种味道可以记住一个人。世红，我饿了。啊，那就不等六六，先吃饭吧。哎，若兰，慢慢吃，你以前不是这么挤的。平儿，再来碗汤。夫人，我是黄大妈，她才是平儿呢。黄大妈，给我一碗饭。夫人，我是平儿，她才是黄大妈。永成，二娘，我是天琪啊。我这是怎么了？我真的没办法把你们一个一个认出来。现在有办法了。你终于回来了。你知道我们大家都在等你吃饭吗？我发明了一个能够让娘认清我们、找回记忆的好办法。不会又是什么西医西药的吧？不是，这个是个土办法。味道跟嗅觉呢，是每个人都与生俱来的。我这儿呢有各式各样的花瓣制成的香囊，有玫瑰的、茉莉的，然后还有菊花的、牡丹的、百合的，还有给爹的。大家把这个呢，只要娘在的时候带在身上，久而久之，娘就会根据每个人独特的气味分清楚每一个人，就不会再指鹿为马，以眉代桃，误把冯京做马良。六六真聪明，能想到这个这么简单又有趣的方法。真的有效吗？只要不是西洋医术，一试无妨。好清香的百合味啊！人家都说百合代表纯洁高雅。你还给我呀？这给你。
牡丹花是代表富贵，你不一直都喊穷吗？这个代表好彩头，送给你。你的这个百合花代表着纯洁高雅，就给我吧。三小姐，不知道是什么启发了你想到这个方法呢？嘿嘿嘿，是15月房的姑娘，她们就是利用这种方法留住客人的。夫人，不用担心，你就上前看一看，是否能辨得出谁是谁。娘，你认得了吗？啊，认得，我都认得。啊，你是菊花，你是山茶，你是茉莉，你是玫瑰。还是不认得？没关系，我不会就此放弃的，我一定要让娘认得我们。幸好六六小姐意志顽强，我想一切会好起来的。娘，你看，好评论这个六六是真是假？你看这一刻，这个味道也总算为周家带来不少欢乐。我当然记住了，这个是我一直以来都办不到的。最近报章连载了几篇支持我们中医中药的言论，文章发表以后呢，我们大家的生意才稍有回升。我相信暂时可以压制一下西医的气焰。在这件事情上，崇山功不可没。来，我们大家敬他一杯。来，哎，好，谢谢。这杯酒我敬会长，恭喜会长。恭喜我什么？你家未来女婿戴家少爷这次受伤而回，是让西医做手术治好的，免了当残废，这难道不是可喜可贺之事吗？而且这件事可是周家大小姐一手安排上门求诊的，周会长这中医世家可真是家法森严，教女有方啊！有这种事情啊？怎么？咱们中药业的工会会长竟然弃中从西，这事要是传出去，那还了得？周会长，这件事你不会不知情吧？你作何解释啊？你作为会长，不但不以身作则，而且你还说一套做一套，对我们大家简直就是自打嘴巴的耻辱啊！是啊，周老板，你真是让我们哑巴吃黄连，以后的人该怎么服你啊？一定是有人想破坏中药业的团结，从中挑拨。玉琴是杏核堂的当家，深谙医道，又知书识礼，怎会崇洋媚外？你们不要含血喷人！竹山，你不要激动，先坐下。
各位，我周世宏做事一向光明磊落，对得住天地良心。今年跟戴家鲜有来往，我也不知道大家所说是否真有其事，我回去一定会调查清楚。在下先告辞了。啊，爹。我问你，戴永成的脚伤是怎么治好的？我说，是卓医生动手术治好的。爹，什么人都可以找西医治，你不可以。你不知道自己是什么身份吗？爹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信和堂，更有损工会的声誉，但是我别无选择。永成的伤不能再拖了，他必须要动手术。还说，你做事情一向非常谨慎理智，这次怎么这么糊涂？你知道外面的人怎么说我吗？说我虚有其表，不能以身作则。现在中药业工会以信和堂为耻辱，信和堂的声誉都断送在你手里了。你跟戴永成就是我们周家的大灾星。我告诉你，戴永成以后都不许踏进我周家大门。你别妄想嫁给他，这是对你的最大惩罚。爹，不要，我求求你不要这么做。老板，爹，一切都是我的主意，跟姐无关。你不要胡说。我没有胡说，是我介绍卓医生给姐姐的，罪魁祸首是我，要打就打我，要罚就罚我吧。你。你没有必要为我开脱。我可没有为你开脱，我是在测试我爹疼我还是疼你。让我算一下啊，我爹骂你呢，一共有1句、2句、3句、4句，一共16句。不过他骂我呢就2句，一句呢是你不要胡说，另外一句是你就2句。所以呢，我爹疼我多过疼你。这个六六啊，就是口硬心软，平时跟你装出一副斗气的样子，其实人挺好的。姐，那我先走了，我先去看看爹怎么样了。欧总管，你刚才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我想说的，你心里都已经知道了。姑娘气色不太好，过来占个卜算个卦，问问前程如何。是第31卦，履帛登冰地，危桥得渡时。重重悠险过，春色自芳菲。此签属中平，危中有机，险中求胜，把握时机，千万不要乐不思蜀，乐极生悲。是。小心小心！这边，我说你往这边。哎呀，往这边！哎呀，你用点力气行不行啊？哎，没吃饭了你啊？这不
好了，哎，大妈婷儿，什么事啊？哦，哎呀，略略小姐，你送给夫人的那只燕子风筝端到那个上面了，我们正想怎么办呢？怎么把它拿下来呢？哟，你胆小如鼠，你胆小鬼，连这么高你都不敢往上爬呀！哎，这要是我年轻的时候，我早上去了。哎，你胆小鬼，你上去啊！拿去回你啊！哎呦，哎呦，你可不能上去，太危险了！下来！哎，来！哎呦，我的风筝，我的燕子风筝，梁上有双燕，翩翩雌与雄，衔泥两船间。一巢生4儿，一旦羽一成。印上停树枝，居翅不回顾，随风四散飞。子雄空中鸣，声尽呼不归，却入空巢里，骤就正夜悲。娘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帮你把这风筝捡回来。小心啊！把握时机，千万不要乐不思蜀。西罗登冰地，危桥得渡时。重重悠险过，春色自芳菲。此签属中庭，危中有机，险中求胜。春色自芳菲。